两岸联展中由大陆方淄博市的艺术家代表要来为我们致辞。那我们要邀请的这位是一个诗人艺术家，也是七彩窑变专利的发明人陆金化陆老师，我们热烈的欢迎陆老师。各位老师、各位朋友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上午好。衷心感谢基隆市政府及各有关单位对本次大展给予的大力支持，感谢张克奇理事长精心的领导，感谢各位艺术家的倾心奉献，也是我们有幸参加了这次大展，使我们能够向台湾的艺术家倾心学习。两年以前，我记得我写过一个小诗：未曾谋面与神交，看过传奇架新桥。话语更在春风至，两岸花开共妖娆。那么这次这个春风，就是这个大展，使我们两岸能够聚在一起，商学艺术，共谋复兴。山东历来被誉为文化圣地、礼仪之邦。早在春秋战国时期，这片土地上就产生了齐文化，产生了鲁文化。齐文化和鲁文化合流以后，形成了儒家文化。这个儒家文化2000年以来一直是中国文化的主流。同时，山东还是一个艺术的大省，还是一个艺术的前沿。在大陆有种说法，就是中国的书画看山东，山东的书画看淄博，淄博是一个很好的书画的一个创作基地和集散地。所以在这里，我诚心的邀请各位艺术家到山东来，共同创作，共同把我们的艺术啊推向一个新的高度。在这里，我们三位在杜会长的带领下来到了这里，是虚心来学习的，啊，是诚恳来学习的，也诚恳邀请大家有机会到山东多走一走，到淄博去多交流。预祝这次大展圆满成功，感谢大家。谢谢陆老师。我们在台前左方的另外一位是刘永强刘老师，刘老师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刘永强刘老师，那穿着白色背心的是常宗林常老师，